世界各国的这个名师来，而且他们来，他不是跟你这个一个学期从头上到晚啊，他们都是大忙人了，是不是？他就跟着上了1个月，他可能就要离开了，然后这又另外大师又进来，所以他不断的有这种彼此交流这么一个机会，是不是？那所以我们认定我们的学生从大学部进来，那他们有本科的教育，就是专业的教育，不管是念理工商还是任何的学生，那我相信你的这个基础应该已经打好了，语言能力、你的专业、你的物理文学分都打好了，然后你进入这个法国大学，然后就从人文方面来展现你过去在理工商网各方面的这个应用，用这个方式在做你的发展，我想这是很有力量的一个大学，更何况我们还有这么多的这个各位哈，这个各大企业来给我们的学生跟我们的这个老师们最大的一个支持，我想那是不得了的。也因为是这样子，所以当我们在盖这个就是在做校园设计的时候，有一次师傅就跟我说，他说哦，你要可能的话，你要先盖云水楼。我这句话我一直我到现在我都永远都记在我的这个心里面，而且我就是要把它实现出来。要做云水楼哈，云水楼的意思就是给诸位住的地方，就是给支持法鼓山的护法信众们住的地方，就是给外面的这个访客住的地方。他说你要快把它盖起来。他说没有诸位，没有我们的护法信众，今天不会有法鼓大学。这学校根本不存在嘛，是吧？是吧？他所有的点点滴滴都是诸位，这个我不敢说出钱出力啊，就是我们每一个人大家的贡献，是不是？所以他说这么多人看到法鼓大学起来，哎，法鼓大学不是只有老师跟学生的哦，是不是？法鼓大学还有那么多的支持法鼓大学起来的人哦，所以他们都是法鼓大学的一员。那他们最关心的是什么？他们最欢喜的是什么？看到你的大学在运作啊，看到你们学生跟老师在上课啊，看到你在学校里的体育馆在打球啊，这是他们最高兴的一件事情了，是不是？所以他说你要让他们能够参与学校的活动，他不会来上课，但他可以看你上课啊，他可以走在学校里面，他可以去喝咖啡啊，他可以坐在这个厅里看看学校，看看海，看看山，看看学校。我想我不敢说他是人生最大的满足，但是他有那一点的这个愿心，就在法鼓大学就实现了，是不是？他不是只有白天，他要过夜啊，他要看日出，他也要看日落啊，是不是？跟着我们一道啊。那因为他有这样的感觉，然后我们的学生也都怀着一颗感恩的心，你说他是不是这个就不断的他都就帮助法鼓大学？我们有任何的困难，我们就跟大家报告一下说，是不是就是要一起来经营这个法鼓大学了。法鼓山如此，法鼓大学也是如此啊，是不是？要盖云水楼。我们全校一共有20几栋的大楼，不是大楼，都是矮哈。现在不能盖高楼，现在节能减碳，这个气候暖化要跟着环境成长，绝对不要我要这个什么人定胜天，人定胜山，我要盖的比那个山高，你就不想哪天被淹没的时候，那真的是。所以其实我们都是很矮的2楼、3楼，地下室也是人家的1楼，类似这样的，这个是非常很清楚的一个我讲极简风嘛啊。所以中间有4栋的书院，每个书院可以住450位的同学，就超过500位了，这个同学。书院的这个意思就是我们的老师，就是书院长他的家人也都一道跟着学生住在一起，所以我们的这个书院长450位的同学，他一定是每一位同学、每一位的学生的背景、学生的这个长短处，他都能够如数家珍。他能够每个学期都会写一封不一样的信给这个家长，说这位同学、这位学生，你的子弟在什么地方他有多大的一个进步，有他的需要这个可以继续努力的，这每一个都不一样的。用这个方式大家互相关怀，
因为它是小学校，在美国所有的 liberal school 大概都在1000到2000的这个学生当中，所有的学长、学弟、学姐、学妹，所有老师，通通是这一辈子都是最好的朋友，因为每一个人走在路上，通通认识，是不是？就是用这个方式来建构那样的一种关系，然后一起打拼，未来形成团队，一起来发展。所以有4个书院。后来我想饮水楼，因为当初的规划没有云水楼了，对，是不是？因为我本来以为云水楼就在法鼓山，你知道吗？法鼓山有很多可以暂时贵宾楼啊，可以借住的地方。后来我想，不行，我们要有云水楼，所以我现在是准备把这个第2栋的书院，也是450个地方，我希望把它建成就是一个云水楼。那平常有访客有座位来的时候，我们有个方式接待。这个真的有很多地方是这个总是逐渐发展嘛，有空的地方，我想我还是可以让学生来住，或者有眷来住。我们的学生博士班、硕士班，说不定有的也结婚了，对不对？他也可以把他这个家人一起来这边住。我想就用这个方式，大家我用方法我来接待他们。我想就是要把云水楼把它盖起来。所以点点滴滴都是师傅的交代哈，这个，但是都那么的清楚了，是不是？都那么的清楚，所以第1栋的书院，我要取名字，我不装取个名字吧，是不是？这个书院不能 A 书院就是 B 书院，甲书院、第1书院、第2书院，这个看起来非常没有法鼓精神啊！我又跑来找师傅了，我说取个名字，我也想了好几个名字，想多少代。我父亲是中文系的，他很会写诗啊，居然也是师傅弟子，知道吗？我师傅年纪比师傅还大，我听说他跟师傅皈依的，哇塞！我们这2代啊，这个，所以我常常都要把法鼓山的讯息拿回去跟我老爸报告一下，把它，是不是？这个，我就取了好几个名字。第1个一定是圣严书院，是不是？我说我都不敢讲，其他就因为有的大楼什么这不放，但是我说这个书院它是就是要把那个人的那一块最要大家都课堂的那个课堂往往会没有人就很冷清，对吧？书院是24小时都有人的，就是那么一个嘛，我现在把那个地方当成一个实践法鼓精神的一个基地啊，对不对？所以在那里面，而且还有很多外国学生、外国老师在这里面。我说这个叫圣严书院，然后师傅想都不想说，不好，不要，一定不可以。对，但他师傅他很客气哦，他说这样不太好吧，这个最好不要哦。他看我还在说服他是吧？我说哎呀，这整个学校都没有圣严2个字啊。我不是因为这个师傅您办这个学校啊，我这学校里面总要有个地方要有圣严2个字出现，对不对哈？我说无论如何都应该有的，我还在拼命想办法。师傅其实可以老早就说不要，但是我大概看不懂他的意思，对吧？他说那个忠贞纪念堂他说你看那个几年，妈几十年之后也会翻案的对不对？他说你不要乱个名字，他说你不要害我啊，是不是？这个名字不见了，对不对？是不是？他说这个大家都就是很清楚的一件事情，但是不需要用那种具象的方式来处理。他讲忠贞纪念堂的时候，我就知道，他说我就说这个家伙还在有的没的讲半天了，这就是不可能的事情嘛，是不是？那我就是师傅那说我的备案还不错，居然有个禅悦书院，因为我说第1个书院就是师傅用他的书法展，募了2亿多刚好就盖这个书院。我说那是我第1个书院，第一个老师学生最重要的一个交流的场所。而且师傅是您的这个得是木兰，当然整个大学都是他木兰的，但是那个是很清楚的一个专款专用这么一件事情，我说，我说，他说那就叫禅悦好了，跟书法展的关系禅悦。本来我还期望请师傅当我们那个禅悦书院的书院长的，这个。师傅有事没事让我们巡视一下，那边还有一间他的这个小房间，可以跟学生谈谈，跟老师谈谈。我那个还是这样想的，所以想用这种圣严书院啊。
他现在产业书院，我